白话佛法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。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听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17年8月3日星期四，农历是农历的6月12日。好，那么这个星期天呢就是6月15日了，希望大家多吃素多念经。好，今天呢就给大家讲一点白话佛法。我们学佛做人，明理是最重要。很多人说你讲不讲理，讲的是这个理，所以这个理是应该怎么样来明白，所以明道理是最重要。我们人活在世界上就是要明白道理，我们人要懂得给自己出一个人生的题目，就是怎么样你一辈子要准备种多少福田，就像你准备怎么样种水果庄稼一样。经常想一想，我这辈子要有怎么样的福德和福果，要懂得从无我无私当中去求智慧，这就会求到功德。很多人学佛修心，整天的在自私心当中去求智慧，想一想，能够拥有智慧的人会天天为自己活着吗？能够拥有智慧的人会有私心吗？菩萨的大爱就是让我们去除小我，成全大我。菩萨的智慧就是让我们懂得没有自私的心，本性自信才会流露。像证悟空性的人，就是要懂得有慈悲。证悟就是开悟的一种，能够明白自己为什么在人间，为什么为别人会让自己得到法喜，为什么整天为自己的人会非常的痛苦。这就是台长要告诉你们的，要自信解脱。一个人什么叫自信解脱，就是要真正的放下，要了知人间如梦幻泡影般的生活。我们今天不管是谁，我活在人间就知道自己要好好的修，不要稀里糊涂的过日子，了脱你就会慢慢的开悟，了脱了你就不会退转。成佛的人都能了脱尘缘和情缘，所以很多人一辈子解脱不了，就是他永远不能解脱他自己苦难的生活，因为他不想出来，他不想出离痛苦，所以他会变得越来越苦。就像有些人明明知道感情是很痛苦的，自己像一条鱼一样的钻进了网，然后被网抓住，被人宰割。感情也是这样，当一个人思维想寻求一种刺激，他就会慢慢钻进了网，然后增长鱼吃，他就会慢慢的对自己的心动摇不定，
慢慢的就会感觉到自己，哎呀，我为什么这么活受？其实这个世界不管是什么，都是有一个缘分在里边的。今天你有缘，那么大家啊都是你的好朋友。今天如果你没有缘分了，你硬要去攀缘，那么每个人都会给你制造痛苦。所以怎么样让自己不要制造痛苦，那是最重要的。所以希望大家要懂得，痛苦不是自己这个能够控制得住的，但是痛苦又是自己找来的，所以怎么样摆脱，那是最重要的。所以台长跟大家经常讲，学佛做人要有智慧，学佛做人要能够让自己解脱，学佛做人最重要的是要有悟性。悟性就是什么事情都看得穿，什么事情都想得明白，什么事情都可以无我，因为无我就无争，无争就会带来更多的啊快乐。因为你不争，这个世界对你来讲是很美好。当你一旦跟别人争这个争那个的时候，你就会沉浸在痛苦之中。所以台长希望大家好好的努力，好好的学佛修心，从我做起，越来越有智慧。所以台长过去跟大家讲，一个人的心正，佛做主；心不正，就是魔做主。所以悟者失本性，迷者永轮回。明心方见性，悟者失菩提。也就是告诉我们，你今天学佛人做什么事情，开悟的人才能知道什么叫本性。今天连自己的本性都找不到的人，他一定在轮回当中。能够明白自己的心，能够明白自己在做什么，你才能见到你自己真正的本性。悟者失菩提，就是开悟的人才会有菩萨的心，菩萨的愿。所以台长要大家多正修，正修就是我们正确的去修啊，不要这个修修那个修修，这里听听那里听听。有时候修行就是要正，什么叫正？就是不是空谈，是真正的去做。什么叫正？就是能够明理，大家都不愿意去做的坏事，你当然更不应该去做。大家都在改变的，你也要跟着改变。你如果感觉对方在学佛当中没有慈悲心，整天在作秀，那你就知道这位修行的佛友，他虽然可以让人感动，但他没有行动，所以他不能成为一位人间的佛。所以真正要成为人间佛的人，他要学会舍。因为精神上的舍会换来人间精神上的德，物质上的舍会换来
物质上的德，所以台长告诉大家，永久的生命那是精神上的，而短暂的生命那是肉体上的，所以肉体可以消灭，但是精神永远不会被消灭。所以一个人学佛应该修出智慧，修出自己的这个意识当中的佛性，所以要管住自己的六根啊，清净自己的六尘，超脱虚幻的景象，要正知正见的活着，要为众生活着，不管怎么样也不能因为自己去伤害别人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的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